很多人问我家孩子为什么8岁就能长到1.5米，其实我每周都会让他吃2次裙带菜，这种干的裙带菜一点就能泡发出来很多，含钙量能达到牛奶的10倍，多吃裙带菜对孩子长个非常有帮助。我们先用香油把蒜末的香味给它炒出来，然后放入3块钱的牛肉，牛肉8成熟的时候把裙带菜放进去，让裙带菜充分吸收牛肉的鲜味，接着加入适量的清水，调味只需要盐和生抽，有条件的可以放点胡椒粉，水开以后再煮5分钟即可。这样做汤鲜味美，孩子特别爱喝。